谢谢大家的默契了，我们中国的民族音乐大家喜欢吗？喜欢。好，谢谢，我们以后会经常有演出，希望大家给我们来捧场，谢谢。下面我们就来一个很好听的一个云南民歌，叫做《绣荷包》，是个云南的情歌。我们这里有云南的吗？我们这位琵琶美女就是云南人昆明的啊。我自己是个四川人哈，刚才来的时候那个是春节超好吃的，我们四川有汤圆儿的，汤圆就是元宵，圆汤圆就意味着团团圆圆，希望大家在羊年里面也团团圆圆，阖家欢乐，谢谢大家。